大家好，我是大勇。昨天呢，有朋友来到这个山上啊，采了很多蘑菇。今天咱们也来到这个山上看一看。走，小胖子。第一次采蘑菇呢，勇哥。采蘑菇。今年回家炖个小鸡儿。炖小鸡儿，先看看能不能采着吧。看看有没有，咱能不能发现点。对。站小点啊，都塔头啊。嗯呐，不好走。勇哥，这儿有一个，这个是个好蘑菇，这个叫雷窝子还是叫什么？不是雷窝子，鸡腿。这个呀，这个就是鸡腿蘑啊，这个腿长，哎，腿长，而且上面都带花的，看没看着？非常的漂亮。可带劲，来吧，哎，真香，你闻闻，都是。现在没有真蘑，也是那个过劲了，那过劲不要。妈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多呀，这地方。这蘑菇好吃，梗子揪的，鸡腿蘑菇。鸡腿蘑，这是。看看这啥玩意儿拱的？是野猪吗，勇哥？看没看见？这都是野猪拱的。看看。你说这一点吧，我也认同。啊，认同吗？但是你这棵树可是刚倒的，你看着了吗？那个叶是绿的，看着了吗？那松枝儿。啊，这绝对是。那往那瞅，那啥玩意儿？啊？哪儿呢？那啥玩意儿？黢黑的，那么大呢？我操！你瞅瞅。不行啊，勇哥。啊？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整不过它呀。这啥玩意儿抠的呀？来来来，看啥玩意儿？新土印啊，勇哥。嗯。土印是新土印。这动，来来来来。我有点害怕，能不能窜出来呀？这溜野猪吧？哎呦我操！这家伙，看，树都干倒了，捞这么深呢？老深了。哎，赶紧走吧。这个是鸡腿蘑，长大了啊。哎，鸡腿蘑非常好。俩仨呢？哎呀，真漂亮，多吧？仨。哦，太带劲了啊！拿下吧，这个够个啊，这一个就够吃了，就 OK 了，回家就炖小鸡儿了啊！太漂亮了，这个咱们马上就撤了，够用了就完事儿了。好看，好看吧？够吃了吧？够吃了。这就是我跟你说啊，这就是我们跑山人的快乐，也是我大勇的生活。多少无所谓，反正借个味儿呗。对，就这意思。现在这蘑菇少，因为我这边吧不咋太下雨。咱得立秋吧，还有1个礼拜吧，蘑菇过几天就多了，特别多。完了，咱们开始继续。那走啊，走。寒风飘飘落叶，军队是一朵绿花。亲爱的战友，你不要想家，不要想妈妈。